小凤妹，飞过前去见虎龙。
留声心送，眼红哭喊，心飞扬爱声，之朕因何治病啊？日理万机，粗鲁国事呀、啊。还有呢？内忧外患，淤积在胸。好一个淤积在胸，再有呢？
牵挑，尽是伤情难心焦。枉在人世叹寂啊了啊！声拥石花花之娇，白鹭声马马夜叫，痴痴恩难为报，明心何信人路恨花儿啊，自赏人花凋。花残亦有更悲哀，烈马恋藏。花残犹紧，烈马恋藏。正是啊。不摸近忌，这就好，这就好啊！赵太子，万岁有旨，太子进见。夫人啊，此乃吴中之英雄，只是一旦寡人崩天，万岁，只怕他年少无威，难以摄服臣下吧。叔王，我难受庶事成帝业啊。为人君者，自当威仪震天下，不然怎样？如何成治大同啊？你也是见他年少自若，难以继位吧？冼夫人啊，你啊威震啊岭南，有我雄兵可照，人称英啊红巾歌，声啊朝中神鸟。我今若石骨啊岭，更啊忧心缠绕，欲国造却只是萧条，让你称帝登啊基。我这受怀可龙儿，你不错，不错。这帝官，你不大，不大。
咁你要什么？坐守南疆，天下一心报王朝。坐守南疆，报王朝。好一个坐守南疆保王朝，我的储君你看不上，那你又如何保王朝啊？你保的是谁家的天下？谁家的王朝啊？万岁，寡人时日无多，你要我如何信你？人嚟啊！万岁！善英，难道你要嘅就系呢一个？什么？我笑君臣见义，我痛国殇不国。你万岁，臣问。
岭南大首领善英，拆封中郎将，赐锦绣入洛，驷马安居一姓，及崔鼓一部，并徽堂升节，取入礼等同刺史，钦赐。就放心啦，朕就放心啦。夫人，善意就拜托你了。好山好水花景色，
处不得领啊开，因啥吕洞铜鼓召集北洞，准备迎敌。是入山境，挨潮接清天。
花月高崖呀、啊，跌得我腰酸腿软啦。要将诏书传那、啊首领捉到一个奸细，夫人，哇，大人，夫人啊，大臣，大臣哦，侯主归降了啊！随兵强马壮，今趁国造虽微，寡人无能守社稷，又费陈家先祖，望冼夫人速速依附大隋，率土归平。渐进地利也不然杀敌一千自损八百，夫人杀马先。大首领，你莫再听这奸细胡言，应战机
应会。你一次，你点都要听我噶啦，我一定要推举你担当时岭南城啊武王，杀汉贼，迎圣武，杀汉贼，迎圣武，杀汉贼，迎圣武，杀咗佢。作乱，我善应呢条老命，仲有呢支湖南西将，你哋通通拿去杀！大首领，
在天府使岭南百年无战火，立下旷世奇功，为彪炳千古，拆封朝国夫人，此今便一方阴钱。